大家好，我是黄碧阳医师，是职涯学会的理事长。各位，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经验，就是我们虽然睡得很长很久，但是总觉得早上起来，好像总是睡眠不足，或者很多事情是忘东忘西的。那您知道，其实我们睡眠呢，不是睡得长就好，它的品质要够好。那就是说，我们睡眠的这个深度，要到达一个很好的深度之后呢，我们的大脑才能够洗脑。那到底什么是大脑的洗脑呢？那您又知道，在2019年的时候，在医学上了解，原来我们的大脑如果洗脑不够的话，它对于阿兹海默症提早的罹患，以及未控制好的高血压跟糖尿病都有明显的正相关吗？您听过人打鼾，那么请问您有听过鸡打鼾吗？然后您也知道说，其实呢，容易打鼾的对象，它有5种非常特别的面向吗？美国太空总署，它既然没有办法让太空人像睡眠中心一样身上贴满了电线做睡眠品质监测的话，那么它如何了解这个外太空的这个太空人他睡眠品质好不好呢？如果有打鼾，那是不是代表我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呢？什么叫做 AHI 睡眠呼吸中止指数？那至于当了解了自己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的时候，那什么是我们可以做的治疗选择？什么叫做急救型的治疗？什么叫做手术型的治疗？什么叫做非手术的治疗？而牙科的止鼾器又属于哪一种治疗呢？那除了治疗之外，我们在日常生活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协助我们减低睡眠打鼾的状态呢？为什么汤匙跟吸管会是让我们减轻打鼾的非常有效的利器呢？这些的疑问，黄碧阳医师在这次的讲座中非常乐意的会重新跟大家分享。